大家好，我是玲玲，我是全国青年的委员。大家好，我是温凡，我是一名香港青年，现在也是香港华金会的常务副秘书长和香港青年的常务会董。我是陈凯荣，是香港青年会的主席，也是今年这个选举委员会其中一员。大家好，我是全国青年常委，香港青联的副主席詹胜。我是香港金运会主席林俊杰，也是全国青联委员。我叫穆家俊，我是培侨中学的一名中学老师，也是香港教联会的副主席。大家好，我是香港的葵青区区议员郭富勇。大家好，我是陈永恩做副议长，我是全国青联委员，工联会社区主任，亦都是一名 KOL。在有八大措施里面，我觉得每一项都是精心为香港的青年而设，也都是充分体现到中央对香港青年的关心和支持。它有一个服务阵地，那个是很重要的，就落到实处。很多青年的朋友就问我，我去粤港澳大湾区服务，去发展，去就业，那我怎么找到相关部门去帮助，对吧？那我们这次就把落到实处了。我们千家万港看看有些什么一些职业他们可以去试试一些国家机关比较重点的一些岗位呢，他们都可以去做去试。在国内很多的城市，例如深圳的创科，例如在那个珠三角地带，他们的工业都做得很好。那我自己觉得香港的年轻人如果能够去国内去工作，去发展他们的事业，那这个我觉得是特别特别好。中国全国的一个向上向善青年的那个评选当中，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活动。挑战杯这些我都觉得很好很好。很多的香港青年在湾区，无论是求学就业还是生活的过程中呢，都会有各种各样很细节的问题找不到人去解决。那么现在有这个热线电话开通之后，只要在大湾区之内都可以一键接通这个他所需要的帮助。我觉得这一块呢是特别好，可以解决当下痛点的一个措施。你如果去另外一个外地地方，如果有随时可以打个1235这个一个热线，什么东西都可以帮你的话呢，整个人可以稳定下来呢，可以主要去发展自己的事业跟你的学业。我觉得这一个是一个非常贴心一个接地气的一个活动，都有一些奖学金计划也都是可以给到香港的年轻人去申请的。感谢中央为香港青年提供这么多贴心的服务，我们作为香港青年也热切感觉到了来自中央的关怀。作为一个中学老师，首先是会推动我的学生去认真的去领会这样的一个政策，然后也希望他们可以把他们自己的那个力量融入国家的发展大局当中。希望呢香港的年轻人可以找到自己的定位，快速的融入我们的国家发展大局。那我觉得非常感谢，这是中央送给我们全体香港年轻人的礼物。好感谢中央对我们的关顾和特别的一个的支援，所以希望未来我们香港的年轻人都可以好好把握住这些的机遇，努力去实践到自己的所长，未来更加有机会可以是贡献我们的祖国，贡献我们的香港。我希望香港青年人多去内地发展，不止粤港澳大湾区，我们祖国大地广阔，我希望香港年轻人跳出自己的金鱼缸，游向我们祖国的大海。